你们在排什么？不想看。看丈母娘吗？谢谢关注。那你都出镜了，还不叫人看？也吸引着太多人来看了吧？是吧？你们，我想问一下，大家都在看什么啊？看你翻锅。看我翻锅还是看什么？看你的脸。还是看我喝水？还是看我喝奶茶？还是看我的小熊猫？还是你的小熊猫好幸福，天天趴在那里。在看自恋啊？你是个人才，来的来，走的走，一看你就是个人才。看完颠锅看美女呀、看你颠大勺。身材有什么好看的？这哪有身材呀、要身高没身高，要长相没长相，是吧？你那个不好看吗？我的也不好看，我天天吃木瓜，你以为啊？这木瓜很好吃的，广西的木瓜很好吃的。你们广西有没有人广西的那种？现在好久都没吃过那种广西木瓜了。去把口那里剁两节回来吃啊，那一坡白菜。你怎么知道？是啊，比这个腮还要长。想亲你嘴巴，你变态了吧？改口就亲人家，你以为你很帅呀、我那天就是那天有一个男的来这里，他说要个炒饭，我跟他对视了，他看着我，他像那种水粉那种人一样的，他长得很像那个水粉的，他来他说他要个炒饭，他站在这里，然后我站着，我说要什么，我没问他的，他来到这里他就。有，好恶心啊他！然后我说要什么的，在炒饭，我都没开口，他搞那个嘴巴，笑死我了，他，好美呀、而且又不是靓仔，笑死了，他打个招呼，他打一下头就行了，他嘴巴还要打一下。人才，真的很搞笑，那个男的撅嘴了。对啊，真的就是那天晚上，但是人家从很远过来的，人家忘记了，应该几十公里过来的，但是偶尔来过几次哦，不会在里面看着我吧？但是他不知道我说的，他是那种靓仔来的哈，反正他就来了的。然后我问他吃什么，炒饭、打包，你怎么可以全忙人家说你？不好意思，他很搞笑的，真的。这些客人真是搞笑的，有些人追我了，还追，他怎么可能呢？这种情况呢，怎么可能？是吧？他优点太多了哦。排着长龙的要排到北海飞上。我是来看你高兴的，他就很搞笑，我想笑我又不敢笑，知道吧？他又长得很搞笑那种，像那种抖多人那种，抖多人，有人听懂吗？就那种抖多人的那种，抖多人一样。他来了，他又长得很搞笑，那个脸蛋，他来了，他撅着那个嘴巴，就很搞笑啊，像那种抖多人的那种抖多人，然后呢，他们的那种行为就很搞笑的，你们村里面都有的这种人，你知道吧？墩里面的那种抖多人，知道不？像蜡笔小新，你才是蜡笔小新不？蜡笔小新的话，你用喉咙说话的话，它就是像蜡笔小新，知道吧？弟弟，